大家好，我是小勇，今天总算见到太阳了，还是晴天舒服。好多天没蒸馒头了，今天蒸点馒头。这是上午发的面，先放点碱面。熬点粥，蒸30分钟。猪肉切片儿，豆腐切块儿，白菜撕成小块儿，撕的要比刀切的好吃。热油，调点糖色，这样做出来颜色漂亮，味道也好吃。起棕黄色小泡泡后放肉片，肉变色后放葱姜蒜，放白菜，白菜炒软后加水，放花椒、八角、干辣椒，放豆腐，放粉条，放盐，13香，再放点老抽，煮开后小火炖15分钟。出锅前放点鸡精，开始哈，干，它不是说话，有啊，有点软，肉吃酸，吃酸，吃不上，接着吃，我这表面打个油，没有辣椒油，两个。干嘛？干嘛？你俩都吃过白菜。什么酸吃的？直接揉哈，直接揉，然后这白菜，大白菜。快吃，先吃饭。放辣椒。慢慢吃啊。胡萝卜真熟。你妈刚到吃热了啊，突然想着，我不是这样。
又翻了还。你抹呢？这块抹完了，翻过去再吃两口。啊，多吃白菜啊！啊，成小哑巴了。吃肉，吃肉，啊、样样都是长得壮。肥肉好吃，是吗？肥肉香。下菜了，多吃菜。啊，多吃菜不吃。再泡点，泡点。多吃菜。汤啊，完了，菜呀、啊，完了的。多吃菜不生病。啊，多吃菜不生病。开始，啊。所以说，多喝水不生病。啊，多喝水，多吃菜，是吧？多吃饭，抵抗力强就不生病。好，你别摘了，先往这儿吃。他妈这儿吃，吃，哈哈，吃啊，奶奶。啊、哦，行呀，你还在拿筷子剁了，这咋过的？拿筷子剁的，开始。好好吃啊，把你点了。吃肉吗？啊，俺这肉吃。俺肉吃了，家还吃。不让人和米汤。